Lean 电工机械 Electric Machinery 简流记构造动作原理外观符号范例好我们来今天来讲简流记的构造跟动作原理好简流记呢它就是一个电动机的原理好那它有主磁极磁场那中间呢就有橘色的这电线绕很多圈那我今天没有办法画很多圈我就画两圈就好实际上它会绕很多圈哦那透过转轴前后再加两个弹簧哦当它没有任何力气的时候它就会把它弹回到中间来然后呢左边有一个正的端子那另外一边接出来是负的端子那这正的端子跟负的端子它可以交换哦总之就是有正端子跟负端子好然后呢弹簧这边再拉出一个指针出来那我们的指针上面会有刻度那我们就看到刻度我们只会看到刻度这样子一根指针好那当我的电流从正端流进去当我的电流从正端流进去那这时候我电流就会跑到线圈上的右边左边呢电流就会往流出来这样子好那再根据电动机定则左手拿出来来扣诀右发左电运动场上流汗所以知道哪两个电流跟着磁场运动知不知道不知道所以来比一下来我们以右边这边跟大家讲运动不知道磁场欸 N 级到 S 电流欸是流进去所以右边的导体产生什么力量是往下的力量那因此整个平面欸所以往右边偏了因此指针会乱是往右边偏同样的道理如果电流从负的流进去欸指针就会逆偏所以这就是简流记最基本的构造维基百科上简流记的构造图与实体图的比较达松发可动线圈之构造图好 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简流记的外观那外观它长得就像这样子那上面会有刻度会有指针好那这边会有刻度那指针通常会指在正中间好那它的刻度就像刚才介画的那个图一样那它会有正端子跟负端子那会拉出两条线那这两条线可以随便夹乱夹都可以我在网路上找到的简流记照片好那另外就是它的符号符号呢如果一般的没有画得很清楚那就画个 G 可是这样子是比较不正确的因为简流记它有正端子跟负端子所以它放水平的时候可以左边正也可以右边正所以画的精准一点要画两个正端子跟负端子哦，就是要两个端子要有正端子跟负端子那如果我在画的时候是画垂直的所以它有可能正端子在上面负端子在下面同样的有可能正端子在下面负端子在上面好再来它的动作简单可以切成三个哪三个第一个没有电流的时候如果没有电流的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会不会产生力量不会所以会不会偏转不会就不会偏转在第二种情况是什么电流从哪边流进去从正端流进去那我们刚才已经分析完了会怎么偏顺偏那如果电流从左边流进去呢就是逆偏那电流越大呢偏的角度就如何越大电流越小呢是越小因为 F 等于什么 VLI 对吧所以电流越大作用力就如何越大所以偏的就怎么样越大好这就是外观符号跟动作好刚才同学在问一老师那个电流如果太小怎么办我们简流记是最基本的那它可以再调它灵敏度那这边我们不是最主要要谈的哦因为我们只要谈我们的偏转而已那简流记那可以再透过
串联电阻、并联电阻扩大成电压表跟电流表，所以电压表跟电流表的核心就是从检流计的这个表头开始的，再扩大成串联电阻、并联电阻。那你们有学过那个基本电学，不是有电阻如何、电流如何扩大嘛？然后电压表如何扩大我的量测电压嘛？就是从这边开始的。好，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如何动作这样子。好，假设这是个磁场，那这是个线圈。好，那怎么动作？我们磁场往左边移动，请问这个检流计会怎么动作？来，一开始这边有没有磁场？没有。没有。当我的 N 极移过来之后， N 极的磁力线怎么跑？是从，不是向左，从 N 极出发，哪里回来？是回到 S 极。那当它移过来的时候，这边的磁场没改变，所以冷斥地力怎么跟我们说的？保持原本的磁通状态。因此如何保持？往右边的磁场，因此它就产生这个磁场。右边什么极？ N 极。左边什么极？ S 极。那再根据安培定则，大木代表磁场，四个超导代表什么？所以电流就往下，这时候它电流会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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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此左边往下，右边往上。如果这样接，检流计会怎么偏？因为它从正端流进去，还从负端流进去，因此检流计的指针会怎么样？顺偏。可是它移完之后，会不会再移回去？因为我们是德尔塔 T 分是吗？所以我要磁场的改变，它才会产生电压、产生电流，对吧？那如果说我移完之后就停在这边了，有没有坏的改变呢？没有。所以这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指针一开始会怎么样？往右边偏。最后面有没有电流？没有。所以会透过什么弹簧在干嘛？在回路。所以当它有电流发生的时候它会偏，没电流的时候呢就回去了。可以接受吗？好，来下一个，请问这个刚才上面是左边正，现在正在哪里？右边。好，同样的动作，我们能不能再重新分析一次？可以。所以我的电流还是在哪里？我的电流是还是往下的，产生的还是外加的？产生的。 I 是产生的，所以我们产生的电流还是跟上面这一个状况是一样的，因此电流还是这边往下，这边呢往上。请问这时候检流计会怎么偏？逆偏。为什么这时候检流计是逆偏呢？因为电流由负流入，所以检流计会怎么偏？逆偏。那没有力气之后呢，它停住之后呢，指针会再怎么样？回来。好，来这一题，我们这边的题目会有 case 1 case 2 跟 case 3这三种题型而已。第一种就是磁场动或线圈动，题型一。好了，这一题怎么做？谁在动？磁铁动。所以磁铁来这边，磁场怎么跑？往右边还是往左边？磁力线往右边流还是往左边流？往右边流。那 N 呢？是往右边，从 N 极流出去哪边回来？所以它形成一个封闭的回路，对吧？好，那现在这个磁铁做什么事情？移开嘛。所以请问一下，我的线圈端有没有磁场改变呢？有。那请问如何处理？冷斥怎么说的？保持原本磁通状态。原本磁通几条线？往右。那现在做什么事情？是移掉了，所以磁场变多还变少？所以原本有磁场，现在变成没有磁场，那怎么处理？产生磁场，所以产生往哪变成？向右。向右。所以这个 Y 是不是产生出来的？这个可以接受吗？可以吧？
好，那请问电流呢？往下，对，电流是往下。好，那请问一下，我这个线圈，我这个线圈我绕的方法是不一样的哦。请问，来这边往，这边往，是啊，所以线圈有没有发出一个电压来？有，有哦。所以线圈端它是产生电压还是接收电压？所以它是刺同提供功率哦，刺同电池哦。好，这边电流怎么有？往左还往右？往左，这边呢？是往左，是吧？所以以减流计来说，电流由哪边流进去？是由负端流进去，指针偏向顺偏逆偏，所以指针就会逆偏。这样子可以接受吗？好，第二种情况，第二种情况，他做开关 ，switch 做什么事情 ？on 或者是 off， 那我们现在做 on 就好了。好了 ，on 下去之后发生什么事？有没有产生电流了？来，电流怎么流？由正流出。对，由正流出，所以哇，是啊。来，这个 I 是外加的还是产生的？外加的。好，这边往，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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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来，磁场哎，这往左，有没有形成一个封闭的回路？有。好，那请问一下，右边的线圈呢？会怎么处理？一开始。开关打开的时候有没有磁力线？没有，没有磁力线。那现在闭合的瞬间呢？有磁力线，有没有磁场的改变？所以等次说保持原本的磁通状态，原本磁通是什么？没有，零，没有。那现在有没有磁场了？有，往左边，假设左边两条线。好，那请问我右边的线圈怎么处理才能符合冷次定律？产生往哪一边的？右边的几条线？两条。所以这样子才能抵消嘛？所以这坏是产生的，可以接受吗？啊，因此呢，这边是这样过啊。所以 N 极在哪里？右边是 N 极，左边呢？S 级，所以有没有形成封闭回路啊？有。好，那有磁场，那这边会不会产生出电流？会。来，来帮我比一下。来，磁场往右，然后大拇指往右，那四个手指代表什么？电流往下。好，往下，我们用绿色来画好了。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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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这边往下，右边往。是啊，因此减流计怎么偏？逆偏。为什么是逆偏？因为电流有负端流入，所以指针怎么样？逆偏。好，这是第二种提醒。Case two， 第二种提醒。Case one， Case two， 再第三个。Case 三，它换谁？啊？R 增加或怎么样 ？R 减小，那我们今天用 R 增加来解释，可以接受吗？好了，一开始有没有封闭回路？一开始有没有形成封闭回路？好了，请问电流怎么流？来，从电源开始，是往右边流，还在往上，是往上。好，同样的道理，我电流画完了，能不能分析出我的磁力线呢？好，磁力线怎么跑？是大四个手指代表电流，大拇指代表什么？所以我的花是往左边的。对。我用这个颜色好了。好，所以 N 极在哪里？左边。左边 S 极。所以是这样子。可以接受吗？好，那现在发生什么事情？R 变大，
整个回路的电流会如何？变小。I 变小。I 变小，所以 Y。Y 变小。Y 会变小，没错吧？因此有没有磁场的改变呢？有。所以一开始几条线，我们假设两条线好了。那现在 Y 变小，变成一条线好了，可不可以？可以啦，好不好？1.5 条。好，所以磁力线变少，那冷势怎么说呢？保持原本磁通状态。因此要怎么处理？右边怎么处理才能保持原本的磁通状态？产生一条往左边。好，这个是产生的。好，因此呢就会这样子跑了。所以 N 极在哪里？来，右边这个线圈的 N 极在哪边？左边是 N 极，哪里？右边 N 极，是吧？磁场判断出来了，下一个就判断谁？电流。来，电流怎么画？向上。向上。好，所以这样子，电流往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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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这个 I 是产生来外加的。产生的。好，因此呢，来这两点，来这边电流往上，这边电流往下。好，减流计还是怎么样？刚好我们这几题都做到逆偏的。OK， 好，那再来他还会问，请问我的这个线圈产生的电压大小多少？这个线圈的大小多少？怎么算？是一等于什么？一等于 N 丢到 T 分是什么？丢到 Y。 好，他另外一个会问的一的什么方向或极性。来，陈宇宪，以这一题来说，这两点正是谁？因为流出为正，流入为负，可以吗？所以以 A 点跟 B 点来说 ，VA 跟 VB 谁的电位大？所以是 VA 大于谁 ？VB。OK， 所以你的正负号不能不能看减流计的正负号？不可以哦，不可以哦！你要看谁的线，你要看线圈的电流方向，可以接受吗？哦，因为我们是一个电源嘛，提供功率，所以提供功率，电流流出为正，所以这个就是这样判断的，可以吗 ？OK， 好，谢谢大家。有两个影片建议同学可以参考，连结的网址我放在说明栏里面。谢谢大家。